每到周五下班，你的心里是不是既期盼又发怵？期盼的是终于不用面对老板和客户了，发怵的是马上又要面对那个精力旺盛的四脚吞金兽。很多兄弟跟我抱怨，我宁愿在公司加班做 PPT， 也不想周末带娃去游乐场排队。但抱怨归抱怨，到了周末，你还是会开着车，拉着老婆孩子去挤那些人山人海的网红景点。今天我想跟各位聊一个极其扎心，甚至有些刺耳的话题。如果你听进去了，不仅能省下大笔的冤枉钱，更可能彻底改变你孩子一生的轨迹。我观察了身边上百个不同阶层的家庭后，发现了一个残酷的真相：周末其实是普通人和顶尖高手之间最隐秘的分水岭。我敢下一个断言，99%的普通家长正在用一种极其勤奋的方式，在周末亲手毁掉自己的孩子。普通人带娃，拼了命的在填充时间，而那些真正具备顶层思维的家庭，周末带娃的核心只有4个字：重塑大脑。当你周末花掉半个月的工资，在景区顶着烈日排队2小时，只为了给孩子凑一个所谓快乐童年的朋友圈9宫格式，那些真正厉害的父母正在给孩子进行一场极其冷酷却极其高效的多巴胺熔断。咱们先来剖析一下，为什么大多数普通家庭的周末会过得像是在打仗。根源在于4个字：补偿心理。咱们这代人，特别是过了30岁的男人，基本都在事业的爬坡期。平时996，早出晚归，孩子醒着的时候你在开早会，孩子睡了你才刚应酬完回家，心里觉得对不住老婆孩子啊，怎么办？一到周末，这种内疚感就转化成了疯狂的补偿行动，去最高档的游乐园，去人均500的网红亲子餐厅，去周边2日游。你以为你是在给孩子倾注爱，但兄弟，咱们关起门来说句实话，你其实是在把消费等同于爱，把花钱的体验等同于长见识。我有个做互联网高管的朋友，上周末咬咬牙，带全家去了一趟高规格的主题乐园，一天下来连吃带玩加住宿5000块没了。晚上回来，堂堂一个1.8米的汉子，累得瘫在沙发上直喘粗气，但强撑着发了条朋友圈，给女儿最好的童年，爸爸再累也值得。我后来私下问他，孩子到底学到了啥，玩得怎么样？他苦笑着点了一根烟说，别提了，一个过山车排队1个半小时，上去转了3分钟。一天下来，孩子最兴奋的时刻是在出口的纪念品商店里，让我掏300块钱买了个成本估计不到30块的塑料玩偶。你看，这就是绝大多数家庭周末的真相。这哪里是亲子陪伴，这分明是消费主义巨头为我们精心编织的一张伪体验大网。我们花了大价钱搭进去了宝贵的休息时间，换来的究竟是什么？是拥挤的人潮，是高溢价的工业流水线商品，以及一种你看我已经为孩子尽力了的自我心理麻醉。从商业逻辑上看，这叫教育责任的外部剥离。我们把陪伴外包给了商业机构，把快乐外包给了游乐设施。这种模式就像是给孩子喂精神上的预制菜，它给孩子带来的是一种极其廉价的、被动的，且需要不断加大剂量才能刺激出感觉的低级快乐。这不仅掏空了你的钱包，更是在悄悄抬高孩子对快乐的阈值。那么，那些真正处于财富和认知顶层的家庭，周末都在干什么？我认识一位圈内非常资深的 VC 风险投资大佬，他管理着几十亿的盘子，但他的周末雷打不动地在执行一个常人难以理解的策略，让孩子体会绝对的无聊。每到周6日，他家里没有 iPad， 没有电视，不去商场，甚至不给孩子报任何所谓的周末培优班，没有任何预设的活动安排，把时间大把大把的留白。刚开始，他那个7岁的儿子根本受不了，在地上打滚，哭喊着说：“爸爸，我太无聊了。”
我要看动画片，我要去买盲盒。你猜这位大佬怎么做？他既不发火，也不妥协，他只是坐在旁边看书，然后平静地告诉儿子：无聊就对了，儿子。当你觉得无聊的时候，正是你的大脑准备变聪明的时候。这听起来是不是很反常识？但兄弟们，这背后隐藏着极其深刻的脑神经科学原理。我们在职场上都知道，越是高强度的项目，越需要复盘和沉淀。大脑也是一样。现在的孩子平时在学校被各种知识填鸭，周末又被各种强感官刺激的声光电娱乐包围，他们的大脑一直处于高频的多巴胺分泌状态。科学研究表明，只有当人处于无聊和低刺激的静息状态时，大脑中一种被称为默认网络模式的静默神经元才会被激活。这是什么意思呢？这就是创造力、深度自我认知以及批判性思考破土而出的黄金时刻。诸葛亮在《诫子书》里对儿子说：非淡泊无以明志，非宁静无以致远。老祖宗的智慧在今天依然是降维打击。没有那种静下来的空，哪有未来爆发的时？那些被各种游乐项目和辅导班塞满周末的孩子，看似过得很充实，见多识广，但实际上呢，他们就像是一台永远在下载文件，却从来不清理缓存的电脑，一直在被动接收，根本没有时间，也没有脑力去进行信息的内化与重组。所以，精英家庭所谓的多巴胺熔断，本质上就是一次大脑的战略性做空，强制孩子从高频刺激的娱乐幻想中抽离出来，回归到低刺激、高自由度的原生状态。只有在低刺激的环境下，孩子才不会像个提线木偶一样被外界牵着走，他才会为了打破无聊，去主动翻开一本落灰的书，去把几块废木头拼成一辆车，去阳台上观察一群蚂蚁搬家。这才叫生发出真正的内在动机，这才叫主动寻找人生的意义。听到这里，很多兄弟可能会长叹一口气，你说的都对，但我家那个皮猴子根本坐不住啊，看书翻2页就走神，写作业磨磨蹭蹭能把人逼疯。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现在的孩子越来越丧失专注力了？问题恰恰就出在你那些精心安排的高刺激周末里。习惯了1秒钟一个反转的短视频，习惯了充钱就能一刀999级的游戏，他的大脑已经被塑造成了及时反馈的形状。你再让他去面对需要长期投入才能看到效果的枯燥课本，他怎么可能看得进去？所以，那些敢于在周末让孩子面对无聊的家长，其实是在进行一场极其高明的反人性训练。他们在教孩子一项能够在这个 AI 时代保命的终极技能，与延迟满足和平共处。在商业世界里，我们都知道，赚快钱的往往死得快，真正穿越周期的都是长期主义者。教育也是一样。心理学家沃尔特·米歇尔那个著名的棉花糖实验早就证明了，一个孩子抵御诱惑、坚持延迟满足的能力，是他未来人生跨越阶层、取得成就的最强预测指标，没有之一。学会在空虚和无聊中，依靠自己的力量去寻找精神支点，这项能力比你给他报10个奥数班都要管用1万倍。而周末恰恰是被我们普通家长用填充式陪伴摧毁这项能力的重灾区。讲到这里，我们再回过头来看看很多人引以为傲的读万卷书、行万里路。带孩子去旅游错了吗？没错，但大多数家庭的旅游本质上只是换个地方继续当韭菜，从1、2线城市的大型 shopping mall 换到某个古镇的商业一条街，从买城里的奶茶变成排队买景区的高价烤肠。孩子看来看去，满眼都是同质化的消费场景。这种所谓的旅游，除了能在开学后给孩子提供一点我假期去过3亚、去过迪士尼的炫耀式谈资之外，对他的认知结构升级没有任何实质性的帮助。
那为什么大多数人明知道累，明知道没用，还是做不到改变呢？兄弟，别怪我说话难听，因为填充式周末本质上是一种家长的懒惰。花钱买门票，报旅行团，把 iPad 往孩子手里一塞，这些动作太简单了，只要有钱就能办到。真正难的是什么？真正难的是作为父亲的你，能强忍住自己刷手机的欲望，是你能耐下性子，在没有特效和背景音乐的情况下，坐下来跟孩子平等地探讨一个历史事件，是你能陪他安安静静地读完一本厚重的人物传记，是你能带他去爬一次未开发的野山，教他怎么在挫折中不放弃。所以我们回到今天的主题，周末是穷人和富人的分水岭。这里的穷与富绝对不是指你银行账户里趴着几个零，也不是指你开的是奔驰还是比亚迪，它的核心是认知觉醒上的天壤之别。认知贫乏的家庭把周末看作理所当然的消费场景和逃避场景，认知富足的家庭把周末当成最核心的教育场景和心性打磨道场。如果你听完我刚才这番话，心里有一丝触动，不想在未来的每一个周末继续在这种花钱买罪受，还毁了孩子的死循环里挣扎，那么作为30多岁的过来人，我极其郑重地向你推荐一本书。这本叫做《家庭的觉醒》的书，绝对不是那种教你怎么对付孩子的所谓育儿小妙招，它是一部能彻底摧毁并重塑你家庭教育底层逻辑的内功心法。咱们男人在外面做事业，都知道系统架构不对，打再多补丁也没用，家庭教育也是一样。这本书会用极其锐利的视角让你明白，孩子身上显现出的所有问题，磨蹭、叛逆、不专注，那从来都不是行为本身的问题，那是我们做父母的认知操作系统中病毒了。我们之所以拼命用玩乐和消费去填充孩子的周末，说穿了，是在掩饰我们自己面对教育无力感时的焦虑与惶恐。我们害怕孩子输，却用了一种最快让他输掉专注力的方式。书里面没有空洞的说教，全是心理学层面的硬核剖析和实例演练。他会手把手教你如何克制自己的控制欲，如何在低刺激的环境下重新激活孩子求知的内驱力，如何把家里的沙发和阳台变成培养高效执行力的训练场。时间是最公平的裁判，穷人与富人，平庸与卓越，在教育上的真正差距，从来不是你能不能给孩子买得起高价的名牌鞋，不是你能不能送他去最贵的私立学校，真正的差距在于你们如何看待和使用共同度过的亲子时光。你可以选择划走这个视频，下个周末继续在消费主义的洪流里花着冤枉钱，买着转瞬即逝的廉价快乐，看着孩子的专注力一天天被蚕食。你也可以选择少抽2包烟，花买一本书的钱，给自己泡杯茶，静下心来把家庭教育的底层逻辑重新梳理一遍。给孩子留下千万家产，不如留给他一个能在喧嚣世界里保持清醒、独立思考的大脑，因为这才是任何人都夺不走的真正的阶层通行证。如果今天的话对你有启发，点个赞，转给你家那位也听听。咱们评论区见。